由新庄区光和里、光荣里、光明里等四个里在西圣庄福德宫联合举办了一场温馨的老人共餐活动，而新庄区长朱思荣亲临现场，并跟长者们亲切互动。里长表示，举办共餐活动是为了促进长者友谊交流，并且宣导社区政令，让大家感受到邻里之间的温暖无所不在。双区光和里、光荣里、光明里还有光华里等四个里别在西圣庄福德宫联合举办了一场温馨的老人共餐活动，朱思荣区长也亲临现场和长者们亲切的互动，并在活动中特别感谢里长们的辛勤付出，为了领主提供美食共享还有温馨的交流平台。感谢西圣庄福德宫一直以来办理包括光荣啊、光明啊、光和啊、光华里这边的所有的里民，这边的老人共餐。那在这里呢，也谢谢在场的所有的里长，包括我们廖荣玉里长、张湘琪里长和吕芳琴里长，还有我们林光灿里长一起来对这个活动的支持，希望我们所有的长辈平安幸福健康。里长们表示，举办这样的活动主要是为了让长者们能够走出家门，更借由共餐增进友谊交流之外，同时也利用机会向他们宣导辖区内目前所要推动的各项政令，让长辈有所了解。有人搞唔到你说举办老人共餐的这个会，办甲已经非常的久，不办的目的就是让这些老伙仔人在这个所在有一个大家就好比所在，大家开讲的所在，也是可以关心一下我们的长辈，然后让长辈就是趁着这个机会，可以大家的就聚在一起。老人共餐的时间，其实我们各里里长也会宣导一些公所的在热心志工的协助下，长辈们享用了丰盛的午餐。里长说，这次老人共餐不仅为他们提供了一个共享的美食，增进邻里之间的情谊互动，而且也让他们感受到社区满满的温暖和关爱是无所不在的。记者黄又贤，新庄采访报道。